我是红 van 作者 Pizza。 那夜凌晨，我坐上了旺角开往大埔的红 van。 奔驰在吐露港公路上面，右边是山，左边是海。本来微弱的夜风因为车速而变得强暴，我深呼吸，冰冷的空气涌进鼻腔，我不禁苦笑，相信香港开埠以来都没人好像我这样在彻底没车的吐露港公路上面畅通无阻地踩着单车。